好，接下来我们会操作超人式划船，主要针对背部肌群做锻炼。等一下我们采用俯卧姿，好，我们趴在地板上，好，双手往前举起，好，我们双脚抬离地板，膝盖离开，好，我们手往内侧，身体的躯干拉进来的时候吐气，来下吐，回去伸直。来往后拉，回，手抓紧，感觉有个东西拉向身体，下吐，回，来往后拉，回，下吐，回，下吐。回，来往后拉，回，手抓紧，感觉有个东西拉向身体。最后一个，回，好，休息一下。如果你觉得阻力还 OK 的话，等一下我们可以利用弹力绳来增加这个负荷。好，等一下呢，我们双手拉紧这个弹力绳，不要让它松掉。好，我们一样。双脚膝盖先抬离地板，来往胸口拉进来，吸一口气，拉吐，回，吸气，拉吐，回，拉，回，拉进来，回去，拉吐。回，吸气，拉吐，回，拉，回，拉进来，回去，拉，回，来最后一个，拉进来，回去。好，休息。OK， 所以这就是我们的超人式划船，主要会训练到你背部的竖脊肌以及阔背肌。